没有。好，从昨天事情发生的第一时间我联络他，到刚刚来记者会之前，他都一直很冷静，故作镇定，然后跟我说没事啦，不要怕啦，我觉得他们不会对你怎么样了。但是我妈妈她心里承受的压力比我还要大更多更多，她那么的担心我，可是我却因为我自己想要讲实话，让我自己的妈妈担心了。我希望不要有下一个人跟我一样在承受这样的暴力对待。讲实话本来就没有错，我妈妈告诉我的，我妈妈说我没有错。为什么我们被暴力对待的时候，该道歉的是我们，该被谴责的是我们？为什么？大家好，我是陈怡，非常的谢谢今天这么多媒体朋友们来到现场。说真的，我刚刚是第一次看到我被殴打的影片，所以身为一个被害者，其实我的心情现在非常的激动，我的心脏疯狂的跳动，然后我没有办法控制我自己，我不确定等一下在我跟大家讲的过程当中我会不会哭。昨天我刚走出家门我就被打，在我在等红绿灯的时候，突然有一个陌生男子靠近我，然后那个男子对我说，请问你是陈怡吗？我可以跟你合照吗？因为我转头看他的时候，感觉他像是有吃药，眼神涣散，然后有在嚼槟榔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很可怕，所以我本能性的往后退了一步。但是他说，请问你是陈怡吗？我可以跟你拍照吗？我下意识的点了头，那个陌生男子就立刻拿起他的手机假装要跟我自拍，然后就拿他的手机非常用力的敲击我的头部，还好我的反应快，我稍微往旁边闪过一点，但是还是被他敲到了耳朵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耳朵这边现在还是有伤的，两边都是。我当下就是一个本能的往旁边一直撤退，然后一直想要逃，可是他的拳头一直追上来，然后我不知道，我就吃了好几拳闷拳之后疯狂的喊救命，还好在路边有两个外国人见义勇为的经过，立刻阻挠了那个凶手。如果不是那两位见义勇为的外国朋友，现在我不会坐在这边，我应该还在加护病房，因为他的每一拳都是往我的头上敲，是疯狂的在下重手的状态。我趁着外国人在制服那个凶手的时候，冲到旁边的消防局，大声的跟里面的人喊说救命救命救命，然后消防队的人冲出来把凶手给制服，他们请我进消防队，凶手还继续在外面对我不断的咆哮，可是他在咆哮一个很奇怪的名字我没有听过，好像叫做黄怡君之类的，但是他在认我的当下清清楚楚的说，请问你是陈怡，我可以跟你拍照吗？后来这个凶手以现行犯的身份去了警局，他在警局一样大声的看到我就喊黄怡君。所以今天我看到有很多媒体出来讲说那个凶手是认错人，我在这边要讲他没有认错人，他从头到尾就是针对我本人而来。刚刚大家在影片的第三段看到那个凶手要往前挑衅，有一个灰衣男子在阻挠他，那个男子疑似他的同伙，因为我们家的管理员还有包括监视器录到，在下午两点多的时候，一台很诡异的黑色车辆就在我们家门口徘徊，然后那个灰衣服的男子他是这样子供称的，他说他当时在车上睡觉，不知道他的朋友冲下去打人，等到他发现的时候就下来进行阻挠，所以非常的有可能这个是一个预谋的犯案。为什么？因为发生的地点就在我自家的门口。再来，我怀疑他们是已经埋伏在那边准备等我出来，然后确认是我本人的身份对我进行攻击。以上是我昨天遇到可以说是人生当中最可怕的经历。你们可以想象
很多粉丝走在路上要跟我合照，其实我都是非常亲切的，很开心的，愿意跟大家合照。所以在昨天那个当下，我也是，虽然我对他有点害怕，但我也是很，也是要笑笑要跟他合照，但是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提防的情况之下，他就对我喊了一声脏话，好像是干你娘之类的，然后就直接往我的头上这样砸下去。我到现在那个画面不断的在我的眼前一直徘徊着，所以其实我从昨天晚上到现在，我真的没有办法睡觉。然后这件事情在当下，我本来不想声张，为什么？因为我非常的害怕。我害怕什么？我害怕我不知道这些人之后还会对我做出什么样的事情。然后我也很害怕，我主动的在我的自媒体声张，大家就说我炒新闻。同时我有考虑到身为一个公众人物还有网红，之前大家可以看到从馆长中了三枪，到后来的查拉嘎，到最近的 Toys， 每个网红他们被暴力对待的时候，舆论风向是什么？舆论风向是你们自己嘴臭，你们活该被打，打得好你们就可以言语暴力人家，人家就不能够肢体暴力你们。我看到那些舆论风向的时候，我觉得是非常残酷的。所以我不知道我的心有没有准备好去面对这些舆论风向，所以在当下我选择我不想声张。这件事情我想了非常久，直到昨天晚上深夜的时候，有社会线的记者好像知道了风声，来询问我这件事情。我也知道新闻一定会爆出来，那既然新闻要爆出来，我就要大声的说出来，因为我不是第一个，但我也不会是最后一个。现在这样子的暴力情况，所有人都人人自危，我们都不知道下一个人是谁。而且我是一个受害者，我没有犯错，我没有错，为什么我要偷偷的躲起来？会不会因为这样子的暴力对待，以后再也没有人敢讲真话，敢说实话了？我自认为我当网红以来，我一直以来都是就事论事，我一直以来都是希望能够讲真话，粉丝支持我也是因为觉得我讲出他们内心真正想要说的声音。可是今天一个讲真话的人要承受莫名其妙的暴力身体的威胁，大家看到我们这样的下场，以后还有谁敢说真话？如果今天我就算有错，也应该是用司法来审判我，不应该是这样子私刑的对待。所以我今天站出来，我强烈的谴责暴力。我想有很多网络上的舆论说，你们就可以言语暴力，别人就不能对你肢体暴力吗？我想请问的是，现在在新闻底下对我或是其他网红留言的风向，很多人都说你被打活该，谁叫你平常嘴臭，打得实在太好了，普天同庆。请问一下，你们这些言论对我们来说难道不是言语暴力吗？难道不是谴责受害者的言论吗？你们觉得你们这些言语暴力值得被肢体暴力对待吗？如果你们不觉得，你们怎么可以纵容这样的暴力？今天我们之所以选在立法院举办这场记者会，大家觉得我有多了不起，我能来立法院举办记者会？但是宪法本来就保障我们所有人民免于恐惧的自由，可是此时此刻我想跟大家说，我很恐惧。我希望所有在收看这场记者会的各位，所有台湾的人民，每一个人，你们都可以自由自在说自己想说的话，做自己想做的事，我们都不要害怕，我们都不可以恐惧。希望我们的国家，我们的社会可以还我们一个公道。谢谢妈妈。我们把妈妈带走。妈妈，你们把我妈介绍马赛克。我看到影像的时候真的非常震撼，一个这么娇小的女子被飞踢，用那么大的，你没有错，你讲对了，我也没有错，还是要继续讲，好，
讲你所相信的，相信你所讲的。真的，我知道，我知道压力很大。我们每天在电视上面做这些发言啊，有的时候也会有人讲说你要小心你自己的人身安全啊，也会有很多的威胁恐吓。好，那说不要怕是假的，但是那我们四个人给他们母女一个温暖的拥抱。对，好，不会找人打你。那我们也先跟大家说谢谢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我们现在我想说话。我从来没有想要把这场机会搞那么煽情，这也不是我想要的。如果不是刚看到我妈在现场那样子，从昨天事情发生的第一时间我联络她，到刚刚来记者会之前，她都一直很冷静，故作镇定，然后跟我说没事啦，不要怕啦，我觉得他们不会对你怎么样了。但是我妈妈她心里承受的压力比我还要大更多更多，她那么的担心我，就是，可是我却因为我自己想要讲实话，让我自己的妈妈担心了。我希望不要有下一个人跟我一样在承受这样的暴力对待。讲实话本来就没有错，我妈妈告诉我的，我妈妈说我没有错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我们被暴力对待的时候，该道歉的是我们，该被谴责的是我们？为什么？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那我跟乔欣委员就一起给他一个拥抱。我们带当事人、受害者到旁边的小房间休息一下。